在东京电玩展2019如火如荼展开中的时候，今年最受瞩目的大作之一《死亡搁浅》当然也不会缺席，释出新的剧情影片咯。新公开的片段，从内容上来推测，应该是游戏初期的过程动画。可以看到主角山姆与 Die Hard Man 正在白宫总统办公室，由 Die Hard Man 介绍山姆的旧事，也就是制作人小岛秀夫年轻时的梦中情人林赛·华格纳所饰演的亚美丽登场。亚美丽是前任总统的女儿，说她的身体依然留在另一边的海滩上，因此没有变老过。这也代表出现在影片里的她只是个影像。她和 Die Hard Man 试图说服山姆进行一项任务，将美国各个城市重新团结起来，创立新的 UCA 美利坚联众国。其实之前 Emily 就已经尝试这件事，然而第一支远征队在西岸的元杰市遭受分离派攻击全灭，连 Emily 本人也被俘虏。因此他们恳求山姆完成这个任务，进行横跨美国东岸至西岸的旅程，一路重新联系各个城市，最终到元杰市拯救亚美丽。虽然在影片中山姆拒绝了，但最后一定还是会同意的，不然玩家们要如何展开这一场壮阔的旅程呢？本作也会在东京电玩展中展示长达49分的实机试玩影片，很快就能一窥这款众所期盼大作的真面目咯。